男人解开被鲜血染红的绷带，露出重度烧伤的脸庞。一场恐怖的坠机事件毁了他的一生，他被一位外星偷渡者寄生了。事情还要从60年前说起。男人名叫拉瑞，是一名被称为美国之神的试飞员，但他做梦都没想到，成就他的也毁了他。看着即将试飞的 F-15战机，拉瑞露出了欣慰的笑容。毕竟这可是有着26万千克推动力，速度能达到6马赫的存在。不一会，他便驾驶战机进行试飞。虽然起初一切安好，战机像火箭一样窜了出去，但就在拉瑞测试极限高度时，却出现了意外。他的面前出现了一团蓝色的能量，随着飞机冲击能量中，蓝色的能量竟直接钻进了拉瑞体内。一瞬间，他就陷入昏迷，战机失去控制，开始自由落体。这时，她的男友有了不好的预感。果不其然，总部疯狂呼叫拉瑞，却没有丝毫回应。这下男友坐不住了，疯狂朝坠落地冲去。可他终究晚了一步，战机径直砸在地面上爆炸了，恐怖的火焰肆意燃烧着拉瑞。但这时他身上却有一阵蓝光闪烁，原本应该死定的他却活了下来。他浑身重度烧伤，从火焰